风这么大，怎么在里边等？没事，我也刚到。走吧。嗯。你们一般请假出来，2个小时之内就得归队啊？差不多。之前每次约你，你都是推三阻四的，这次反而很痛快了。徐姐，有话直说吧。你之前救过我几次，这次就算是两清了。两清。行，就算两清。